台湾可以 lead， 还是永远要 follow？知名企业家严凯泰食道癌病逝，艺人安迪也因为同一种病症离开人世。这种癌症号称无声杀手，可怕在于初期不易察觉。台湾有七成的患者发病时已经进展到第三期。渐进式吞咽困难、喉咙干卡、反复咳嗽、清痰，三种症状都可能是身体发出的警讯。尤其是长期烟酒槟榔不离身的人，要特别当心。吞东西的时候会觉得卡卡的不舒服，甚至会有疼痛感，甚至再更严重的，连液体类的和连喝水都会有困难。那这表示食道的肿瘤已经达到某个程度。食道是细长的管状构造，分为颈、胸、腹三段，最后一段连接到胃部，总长大约30公分，结构缜密，包括黏膜、黏膜下组织以及肌肉层。当它的肿瘤从黏膜层开始往外侵犯的时候，并没有办法被角膜层局限住，所以它一旦肿瘤侵犯到超过肌肉层，就很快的就会突破肌肉层，而侵犯到我们胸腔里面的其他器官。火锅常常会配一杯冰的饮料。黏膜刺激长期的一种慢性发炎产生了破坏，它可能上皮就有一些变化就产生一些细胞的变恶化。这些有医师建议，除了少吃烧烤食物或食用过烫的热汤热茶，也要维持良好的生活习惯，远离烟酒，降低罹癌的几率。食道癌好发在中年男性身上，明显吞咽困难，如果还伴随颈部异常肿块、体重莫名减轻，也要考虑是否接受进一步检查。大爱新闻郭宁、杨俊廷台中报道。